邻居故意对着我家门把手咳嗽，我把他的所作所为发到公寓群里，大家都在骂他们一家。当晚他们儿子死了，邻居要让我偿命。小磊助手提醒您，门口有人停留。我拿起手机调出门上的监控视频，隔壁的女人立在我门前，她见左右无人，扯开口罩对着我的门把手咳嗽了好几下，然后心满意足地离开了。我头发都要立起来了，立刻把这段视频转发到公寓群里。425住户，我记得你阳了有3天了吧？你干的是人事吗？你知道恶意传播传染病是犯法的吗？微信名为李梅红的账号发了一长串语音，声调尖锐，用词粗俗不堪。你 TMLGB 凭什么拍我？你 TM 侵犯我肖像权了，知道吗？住我对门的邻居说话了。425，你这种行为影响的是整个4楼人的身体健康。李梅红的丈夫刘涛跳了出来，你们咳嗽能忍住啊？你们以为自己是谁啊？连别人咳嗽都管，大号感冒而已，看你们那怕死的样，厉害就搬出去住，搬到高级小区里住。他还嬉皮笑脸地说，早阳早好，我们这是在帮你们。这一家子都不是什么善茬，他们还有个小孩，白天在家里打篮球，往墙上钉钉子，深夜动不动就尖叫，还会用竹竿挑女邻居挂在阳台上的贴身衣物。每次上门提醒，李梅红和刘涛都是同一副嘴脸。小孩子天性好动，不是很正常吗？嫌吵住高档小区去啊，那里隔音好。我忘了你没钱，没钱你可以去卖啊。我们也报过警，但在警察面前，他们就会装出一副老实样。警察一走，他们就原形毕露，不仅变本加厉的制造噪音，还让他们小孩往周围人门口撒尿拉屎。平日里，周围邻居都已经受尽他们的折磨，这次的事件完全点燃了他们的怒火。我对门414的中年男人，我看你们一家才应该滚出去。325，毒瘤，一家子人都恶心到极点了。刘涛怒不可遏，老子明天就挨家挨户吐痰去。我们家阳了，你们也都别想好过。随之而来的是隔壁小孩尖利的叫声，他一边叫一边拍篮球，好似恶魔。我正戴着耳塞睡觉，听到了隔壁又传来了小孩尖利的哭声，然后是通通的撞门声，男人女人的怒骂和小孩的哭声混合在一起，很吵闹。有一瞬间，我恨不得拿把刀把他们一家都杀了。我的耳塞质量很好，削减了大部分噪音，能让我勉强睡着。他们夫妻俩也并不和睦，刘涛没什么本事，还很爱在外面拈花惹草，听说还传了病给李梅红。他们俩晚上吵架打架也是常事。第二天凌晨，我是被破门的巨大响声惊醒的，一看手机才凌晨4点，隔壁又在搞什么鬼？我烦躁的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觉了。等我睡醒，发现李梅红一家在社区群里发了许多条消息。凌晨3点，刘涛 MD 是谁把我家门堵住了？李景红424的，是不是你？快把门开开！我儿子一直在痉挛，医院救护车来不了，我们得赶紧去医院。刘涛424，你再不开门，我杀了你！他们绵延不绝地辱骂着我，发泄着情绪，全然忘记冷静下来，想想别的开门的办法，好像把我骂死，他家门就能打开一样。凌晨3点半，李梅红开始哭着哀求了：“你们谁来帮帮我们？我孩子要不行了。”有一个没有备注房间号的人冷冷地说：“你们家门前有病毒，我们不敢去。”325，打119啊！两个傻逼！刘涛424，别他妈装睡了！李梅红，快开门啊！119，15分钟后才能到，我儿子要不行了。消防队来了，破门成功，带着小孩去医院了。刘涛在群里@我：424，你这个贱人！我儿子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一定让你偿命。现在已经7点45分，我一脸懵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回复道：我没锁你家的门，我昨晚一直在睡觉，就没出过门。门外很安静，但我不敢开门，一是怕病毒，二是不知道隔壁回来没，怕他们两口子发疯伤害我。我点开门口电子屏幕，发现摄像头不知怎么了，什么也看不到。我透过猫眼往外看，刘涛突然出现在我门口，面目狰狞，犹如厉鬼。424，我儿子死了，他手里拿着一把明晃晃的尖刀。我试图解释，我很遗憾听到这个消息，但我的确没有堵你家的门。刘涛堵住猫眼，努力让声音听起来平静。你先把门开开。我不开，我将防盗链条挂好。我没有堵你家门，你应该报警，让警察来调查这件事。把门开开。刘涛对着门拳打脚踢。贱人，你现在把门开开，我给你一个痛快，不然我非给你落个1000刀，再给你留口气，送你去喂狗。我听得浑身发抖，拿出手机拨打了110。老旧的门摇摇欲坠，早知道我当时就应该咬咬牙，连门带锁全都换了。424，我是警察，请开门，救星来了！我赶紧戴上口罩，冲到门口，手已经挨到门把手了。察觉到了不对劲儿，我看看猫眼，猫眼突然被刀刺穿，要不是我反应快退开了，尖刀会直接刺爆我的眼球，戳进脑子里，冷汗已经浸湿了我的后背。就在我后怕之时，另一道中气十足的声音传来：你干什么？王女士，她已经被我们控制住了，你可以开门了。一本警察证从门底下塞了进来，
男警官名叫杨子欣，25岁，很是英气。我小心翼翼地打开门，看到门外2个戴着口罩和面罩的警官，差点哭出来。警察同志，他要杀了我！刘涛被另一个警官双手后紧摁在地上，闻言奋力挣扎。警察，是他先害死了我儿子，我们俩七嘴八舌。杨警官试图控制局面，你们俩一个一个说。王女士，你先说。我把手机拿了出来，一边给杨警官看聊天记录，一边跟他讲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我昨晚一直在睡觉，直到早上才看到群消息，但我真的没有堵他家的门。刘涛梗着脖子吼：“你放屁！你就是因为我老婆冲着你家门咳嗽，记恨我们，所以才半夜反锁了我家的门。”杨警官戴着一次性手套的手滑动我的手机屏幕，对昨晚楼里的纷争有了大概的了解。待刘涛说完，他蹲下身看了看425的门，门确实是被反锁了。听刘涛说，钥匙都打不开，是消防员把门撞开了。杨警官看到了我的电子门锁，你的门锁有摄像头吗？有，但它好像坏了。一片漆黑，我转过头，发现摄像头上贴着一截黑纸，刚想撕下来，被杨警官拦住了，不能破坏现场。我讪讪地收回了手。走廊里的监控也早就坏了。刘涛又开始挣扎了，目眦欲裂，恨不得跳起来把我撕了。警察，这纸肯定就是他贴的，他就是杀人凶手。杨警官皱眉，把他铐上。刘涛觉得自己受到了莫大的不公正，他才是杀人凶手，你们应该靠他呀。放开我！我知道了，你们跟他是一伙的，你们2个都被他收买了。杨警官无视刘涛的发癫，义正辞严：“你们2个都给我回警局。”4. 刘涛被靠在副驾驶座位上，我和杨警官坐在后座。我的手机震了一下，是租社区群里有人发消息了。杨警官道：“打开。”所以425，你们孩子怎么样了？414回复道：“似乎是无了。早上警察都来了，把425那男的和424都带走了。”有3个人发了震惊的表情包。我昨晚睡得太死了，什么也没听到。哎呀，节哀顺变吧。李梅红声音凄厉：“你们都是害死我儿的凶手！你们昨晚但凡有一个人能帮帮我们，我孩子都不会死。你们都是杀人凶手！414，你男人打你和你儿子也不是1次2次了，你每次都在群里喊救命。最开始我们去帮你了，你第2天怎么说的？说我们多管闲事，这谁还敢帮你？”李梅红还在控诉凶手，反正你们都是凶手。没有人反驳，也没有人再表达同情了。这一家子人都不可理喻。警局里，警察盘问了我一上午，到现场搜查的警官也没找到我的可疑之处。杨警官嘱咐我不得离开本市后，就让我回去了。刘涛因为拿刀威胁我，侮辱警察，被关了起来。幸好，不然我都不敢回出租屋了。但我也得趁刘涛出来之前赶紧搬走。我躲着李梅红回到了出租屋，正吃午饭呢，群里又吵起来了。115，大家都不要开门。425，那女的正在挨家挨户吐口水啊，有病吧？真没有素质。425，你现在知道为什么昨晚没人帮你家了吗？你再这样做，我们就报警了。李梅红，你们都是凶手，还是那个没有备注的人？哈哈，你男人不是说只是大号感冒吗？真是刀子不落在自己身上不觉得疼，谁都不是凶手，你们儿子就是被你们害死的。这人还配了一个捂嘴笑的表情包。李梅红在群里破口大骂，其他人也看不下去了。兄弟，你这话就有点过了，要尊重死者。哼，一群圣母进群都要改备注的，你为什么不改？那人干脆利落的改了个备注，526的你爹，这个人有点可疑。杨警官没收了刘涛的手机，应该也能看见群消息。李梅红，526，我今晚就让你去陪我儿子。526，我可不下地狱。我皱皱眉，这人嘴也太毒了吧。第2天，公寓群又炸了。有人发了一张血淋淋的照片，526的房门大开，男人倒在血泊之中，已经死去多时。我手速很快，将图片保存了下来。下一秒，图片便被群管理员撤回了，别发了，小心群被封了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513是个女生，情绪已经崩溃了。我早上上班，一打开门就看到她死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我不会被当成杀人凶手吧？316，先报警。呜，已经报过了。117，他家没锁门吗？门大开着。205，不会，真的是425的人干的吧？这种事情没有人敢妄下结论。见没人回复，205默默把消息撤回了。刘涛还在警局里，难道是李梅红干的？我的侦探魂熊熊燃烧，我真想冲上去看看啊，可我怕病毒。有人感叹道：“唉，这楼里越来越不太平了。”我已经想搬走了。我心道，俺已经刷了1晚上租房软件了，真羡慕。我已经失业半年了，搬不起啊。513，警察来了。我观察着现场照片，照片是目击者从自己房间门口拍的，死者头朝向窗口，面部朝下，应该是被人从背后偷袭。图片有点模糊，看不清伤口到底在哪儿，肯定不在背上，难道是脖子？死者房间杂物比较多，但没有四散一地。我脑子里浮现2个词：熟人作案，一击毙命。我把照片放大看了好久，没找到凶器，应该是被凶手带走了。不过凶手不是李梅红，2个人跟仇人一样。526的男的
不会和和气气的请他进屋，更不会把后背交给他。那会是谁呢？有人敲门，王女士，我是杨子欣，估计是来问我话的。杨警官和一个警察站在门外，我们可以进去，问你几个问题吗？我戴着口罩，拿起消毒瓶，我可以给你们消毒吗？杨警官笑了，张开手，可以。我一边喷一边解释道，特殊时期嘛，理解理解，你们放心，我这个就是专门给人消毒用的，不会影响你们身体健康的。喷完后，我搬来2个塑料凳，发现杨警官在打量我的房间。我租的这个一居室是个很简陋的房子，20几平方大小，摆个锅就是厨房，摆张床就是卧室，厕所只能摆下个马桶。我一个人住都觉得拥挤，不敢想象隔壁同户型的425一家3口都是怎么生活的。我有点不好意思，很简陋哈。杨警官眼睛弯弯，没有，你收拾得很整洁。他打开黑色皮的笔记本，开始询问我，你认识住在526的人吗？只在楼梯间打过照面，大家都戴着口罩，我甚至不太知道他长什么样。但是他刚搬来的时候，因为噪音问题，跟425一家发生过很多次冲突，好几次差点跟刘涛打起来。有报警吗？他没有，但我偷偷报过，都没能有效解决。慢慢的，大家都佛系了，不能改变环境，就开始改变自己了。昨晚你有看到或者听到什么反常的动静吗？其实昨天晚上526的人来找过我。杨警官抬头看了我一眼，眼神变得犀利了一些。详细说说。大概是8点多，我正在工作，听到有人敲门，我看监控，发现是一个男的。他说他住526，让我打开门，想跟我说点事。我一个女生，哪敢给他开门啊？他还没戴口罩，太不自觉了。我就让他在门外说，他非要进来，我就不搭理他了。他见我不理他了，骂了我2句，去敲我对面的门了。但我对门那时好像还没回来。杨警官在本子上写了一会儿，问我可以看看你的监控吗？我忙不迭点头，可以。监控画面和我说的大差不差，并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。我看着杨警官，眉头紧皱，猜到这案子很棘手了。杨警官，反锁门的案子有什么进展吗？现场有没有发现什么指纹 DNA？ 杨警官瞥了我一眼，别瞎打听，估计是没有。这坏人还挺谨慎的，5楼住的人很少。我解释道，5楼是顶层嘛，一下雨就漏水，关键房租还跟别的楼层一样，所以住的人就少。我压低声音问杨警官，526的人不是李梅红杀的对不对？杨警官昨天目睹了群里的骂战，反问我，你为什么这么说？我把自己的推测说了一遍。他朝我伸出手，手机给我。我乖乖把手机解锁，递给他，可以看你相册吗？可以，我是良民，我不怕搜查。然后我眼睁睁看着杨警官把那张案发现场图删除了，我傻眼了。我的侦探梦破碎了。别乱保存照片，你这小姑娘胆子那么小，好奇心还那么重。杨警官忍住笑，你昨天说你要搬家，找好地方一定要立刻跟我说，之后还会再找你问话。好的，那刘涛啥时候出来？你也要立刻跟我说。一定。杨警官顿了顿，说其实你可以起诉刘涛的。我连连摇头，别，我一个人在这里工作，人生地不熟的，哪敢跟刘涛这种人纠缠不清？真发生冲突，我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只想赶紧搬走，离他们一家远远的，而且他们孩子没了，也挺可怜的。我尊重你的决定。杨警官告别之后去问下一家了，我收拾好去找房子了。回来的时候，杨警官已经问到309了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309开门，住在里面的也是个年轻人，对杨警官的问话很是配合。杨警官回头看我，吓了一跳，天爷，你口罩上都是血啊！我这才注意到自己流鼻血了。杨警官很担心我，你怎么了？我仰起头，流鼻血了。309转头进屋，给我拿了一包手帕纸和新的口罩，可能是天气太干了。我接过纸和口罩，谢谢你。这个309人还挺好的吗？杨警官担忧地看着我，我冲他摆摆手，杨警官，你不用担心我，没事的，我经常流鼻血。他眉头微皱，真没事，没事，我先上去了。我跑了几天，终于找到各方面都比较满意的房子了。不可思议的是，不管是我现在住的地方，还是新找的出租屋，一大半住户都阳了，但我一定要做好防护，坚决不阳。看房的路上，一个男的迎面走来，他不仅没戴口罩，还一边走一边自以为潇洒的抽着烟。我刻意躲着他，贴着墙根走。不知何时，男人竟然走到我身边，朝我吐了一口烟气。他看着我，冲我得意的笑着。N95都挡不住他滂臭的口气。我真想给他一耳光，但想想我那麻杆粗细的胳膊，只敢瞪他一眼，然后撒腿跑了。看房的时候，我觉得嗓子有点不舒服，回去的路上头越来越沉。我不会发烧了吧？是下午那个男人。天哪，我严防死守这么多天，就因为那个男人，功亏一篑了。畜生啊！我昏昏沉沉回到出租屋，正在开门，发现我门锁上的摄像头被砸碎了。我打开手机，想在群里质问是谁砸了我的摄像头，看到4、5个杨警官的未接电话，群里还有个视频。刘涛先是踹了好几下我的门，然后拿锤子砸了我的摄像头，让你装这个，你不装这个就不会出这么多事，都是因为你。杨警官从楼梯口过来了，佳佳，你怎么不接电话？他怎么不叫我王女士了？头太疼了，没注意。杨警官，你别靠近我了，我好像发烧了。杨警官在几米外停住了，你没碰上刘涛吧？他下午放出来了，给你打电话
你不接，我就赶紧过来找你了。杨警官还是朝我这边走了过来，面罩下的双眉紧皱，有血腥味儿，很浓重的血腥味儿，让他隔着口罩和面罩都闻到了。我还以为是我右鼻腔出血了。425的门被撞坏之后，一直没有修理。杨警官推开虚掩的门，血腥味儿扑面来。走廊的灯光很昏暗，照不进漆黑的房间，只能借着对面楼宇透进来的光，看清墙边的床上躺着一个人。杨警官打开灯，刘涛仰面躺在床上，血液喷射了一大片墙壁。爸，我捂着嘴问杨警官：“致命伤是颈部大动脉，对不对？和杀526的凶手是同一个人，对不对？”那人如同幽灵，悄无声息的来，收割完生命后，悄无声息的离开。我脚底生寒，他到底是谁？又为什么杀人？杨警官正在给警局打电话，闻言瞥我一眼，又瞎打听。你回你房间去。我瘪瘪嘴，听话的回去了。刚躺到床上就睡着了。杨警官敲门给我喊醒，佳佳，开门，我需要看一下你的监控视频。我的摄像头已经被刘涛砸坏了，那我也想看一看。我打开录像，下午4点18，刘涛提了许多酒，经过我门口，看了看我的摄像头。6点20，他醉醺醺的拿着锤头和手机，一边录像，一边把我门上的摄像头敲碎了。刘涛到死也没想到，他帮凶手扫除了杀他路上的绊脚石。杨警官，我加你微信，把视频发你。杨警官一边看录像，一边问我，有人在你家门口停留，你的门锁助手都会告知你，为啥摄像头被砸了？他不提醒你一下？300块钱的电子锁，怎么好意思对他有那么多要求？警察连夜调查，门外面一直有说话声，但我不仅不觉得嘈杂，还觉得无比安心。我一觉睡到第2天中午，外面已经安静了。我烧得更厉害了，量了量体温，38.5摄氏度。我再一次在心里诅咒那个恶心的男人。我从床头柜翻出来退烧药，水壶里却只有凉水，甚至都没有人给我递一杯热水。算了，凑合着喝吧。冰凉的水一路滑进胃里，引爆了这几天积攒的委屈。我缩在被窝里，连哭都是虚弱的。有人给我打电话，是杨警官。佳佳，开门，我来给你送药了。我有药。哭了，我情绪绷不住了，哭着跟他讲昨天发生的事。昨天我去看房，有一个男的故意冲我吹气，呜呜。杨警官，我不想阳，所以能做的防护我都做了，为什么我还是躲不过？虽然现在病毒对年轻人来说也就是病几天的事儿，但是我连普通感冒都不想得，更别说这个了。杨警官声音闷闷的，你在哪里被恶意吹气了？你还记得那个男的长什么样吗？我说了个大概的地点。我的命怎么这么苦，到哪儿都受欺负。记住了，我会让我的同事去调查的，这是犯罪，他会付出应有的代价。你现在开门。杨警官，我不想把病传给你，你是人民警察，你要查案子，保护人民，你不能倒下。杨警官哭笑不得，我早就阳过了，不会有事儿的。那也不行，万一咱俩感染的毒株不一样呢？你把东西放门口吧，等你走远了，我再去取。行，出来取吧，我已经走远了。我撑着身子下床，打开门，看到杨警官站在楼梯口，他朝我招招手，眉眼弯弯，我很想看到他的笑容，一定如阳光一样温暖耀眼。可惜有口罩遮挡，墙边放着一塑料袋药，一份盒饭，还有一个暖水瓶。我打开木塞，水汽柔柔飘出，逐渐充盈心房。这几天杨警官都按时来给我送饭送热水，还会带新鲜的水果和蛋糕。我不断告诉自己不能恩将仇报，这才勉强把那颗躁动的心摁住了。不过也不知道杨警官他们有没有找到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发烧的第3天晚上，李梅红回来了，她站在我门口，一会儿边砸门边破口大骂，一会儿又嚎啕大哭，用头撞门。这一家人作恶多端，但如今落到家破人亡的地步，也实在令人唏嘘。可是既不是我锁了他家的门，也不是我让他们在那个夜晚变得孤立无援，更不是我杀了刘涛，他不过是满腔的怨恨和愤怒无处发泄，又觉得我好欺负罢了。我打了110，李梅红喜提派出所一夜游。4日我来姨妈了，杨家痛经，我难受的想死的心都有，家里只有一片卫生棉，我叫了个跑腿。小哥说我们楼阳的太多，他不敢进来，让我到楼下取。行吧，我拖着快要散架的身体下楼，走到1楼平台那里时，遇到了李梅红。我与她之间就隔了10阶台阶，她身上那件红色棉衣已经穿了1个多月了，脏得发亮，头发油得糊成了一团。李梅红看到我，原本空洞无神的眼睛迸射出仇恨的光，还从胳膊上挎的布兜里掏出把水果刀。贱人，终于让我带到你了，我要让你给我儿子男人偿命。我转身往楼上跑，也就跑了10几个台阶，我就不行了，喉咙和肺像破风箱，呼啦啦的响。紧挨着楼梯的309打开了门，我来不及思考，冲了进去，关上房门。李梅红在外面砸门，309正要出门，看到我闯进来，有些惊讶。我背靠着门，不停咳嗽，他后退几步，警惕地看着我。你阳了。我终于缓过来了，缩在角落。我是424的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办法，有人追杀我，我跑不动了，才进到你房间的。我拿出随身携带的消毒水，喷洒了一圈，真的对不起。309看我的眼神，让我觉得他比屋外的李梅红还要危险。他的一只手背到了身后，你阳了，为什么还进别人家？你是要把病毒传染给我吗？门外传来救星的声音，李梅红，你在干什么？都跟你说了，凶手不是佳佳，你在警局闹完，回来还闹，你是真想
被关个10天半月，让你儿子丈夫后事都没人料理吗？杨警官敲敲门，佳佳，开门。我打开门，顺便把被我摸过的门把手消了消毒。杨警官一手提着饭，一手拎着热水壶，看样子是来给我送饭，刚好撞见了。李梅红，你还待在这里干什么？等我把你抓进警局吗？李梅红不甘心地瞪了我一眼，灰溜溜的走了。309看到杨警官，脸色好看了些。是杨警官啊，他的手从背后拿了出来，什么也没拿。杨警官与他寒暄几句，带着我走了。我与杨警官上楼，309关上房门下楼，他那个让我脊背发凉的眼神挥之不去。我想回头再确认一下，被杨警官制止了。他压低了声音提醒我：佳佳，别回头。上到4楼，杨警官对讲机响了：杨哥，目标已到楼下，大田跟上，通知技术组快点过来。我震惊的睁大双眼，杨警官，他是嫌疑人吗？他把我送到房间门口，又瞎打听。杨警官拿出便签，写下一串电话号码，递给我。他面色沉凝：你回房间，需要什么联系这个号码，不要往外乱跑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突然热血澎湃了起来，真相似乎就要浮出水面了。杨警官大步走出几米，又拐了回来。杨警官，还有什么要嘱咐我的吗？他低头看着我，冷静的眼神突然多了些温柔。他用力拥抱了我一下，等我回来。11杨子欣自述：我叫杨子欣，是一名警察。平安公寓这一系列案子，从最开始就找不到任何线索，人证没有。公寓里矛盾重重，人心不和，有人不满426平日里的所作所为，有人反感那些闷不作声，甚至在他人为了自己权益做斗争时跳出来当和事佬的人，还有人打心底认为426心不坏，只是好面子，是旁人的针对激怒了他们，让公寓关系变得那么差。他们经常争吵，但吵不出什么结果，就都归于沉默。疫情更加深了人们之间的隔阂与戒备，楼里的人们只关注自己那1亩3分地的宁静，即便听到奇怪的动静，也毫不在意邻居房间是不是正在发生什么恐怖的事情。物证也没有，凶手很谨慎，没有留下一点指纹与 DNA， 监控就更别说了。公寓管理人员不作为，让他们安装修理监控，他们却再三推诿，后面直接装病。我们知道的信息就是凶器是一把匕首，而凶手住在楼里，不然他做不到这么了解楼内情况。来去无影踪，反锁门一案毫无线索。526男人被杀，很多住户斩钉截铁说是425的人干的。可那夜刘涛在警局，李梅红在医闹，2起案件看似围绕着425一家展开，但其实这都是表象。只是我暂时还想不出凶手的作案动机到底是什么。说到526，他被害当夜的行径很是奇怪，他挨家挨户劝说住户联合起来赶走425的人。他从5楼开始敲门，4楼、3楼都去过，有人开门，有人害怕不敢开，有人没回来，但所有人都拒绝了他的提议。一是对425有些许同情，二是觉得526这个方法不太行。我与同事询问了这3层楼的住户，依然毫无头绪，会不会是漏掉了什么，还是有人在说谎？我开始一家一户重新做笔录，顺便给佳佳送饭送热水。因为有很多人出现了阳性症状，所以第2次问的过程很艰难，我希望能从中找到突破口，可惜依然没有。同事告诉我，刘涛出来时是下午4点，我正在局里忙别的事。我第一时间给佳佳打电话，但她一直没接，我担心她。处理完工作后，急匆匆赶到平安公寓，发现刘涛死了。凶手应该是趁刘涛喝得烂醉睡着之后，潜入他的房间，不声不响割开了他的颈部大动脉。同样的作案手法，同样的凶器，同样的狠辣与缜密。刘涛在不知不觉中丧了命，但是凶手小心过了头，终于露出了破绽。杀刘涛的时，凶手连灯都不敢点，踩上了酒瓶碎片。我把地上的碎片带走，拼好，发现其中一个缺了一块，那一块可以立在地上，还有尖锐的顶端，足以刺透鞋底，深深扎进肉里。凶手带走了那片碎片，因为那上面有他的血迹，他受伤了。我让新警员扮成社区工作人员，佩戴针孔摄像头，挨家挨户统计租户所需药品，带人开门后提出需要身份证等证件，让人临时去找。不管凶手怎么伪装，不管疼痛让身体产生的非条件反射再怎么细微，也逃不过我的眼睛。12嫌疑人锁定309住户，他叫姚瑞元，27岁，B市人，父母双亡，无业，在平安公寓住了将近2年，租房合同在这个月到期，但他貌似没有续住的想法。资料提供的信息太少，我当即派了警员分别去姚瑞元老家、学校调查。老家里的人说，姚瑞元父亲在世时是一名锁匠，所以姚瑞元才能把425门锁卡死。在老家人眼里，姚瑞元是个很沉默寡言但又懂事听话的孩子。他大一那一年，父母因车祸双双去世，姚瑞元帮父母办过葬礼后，就再也没有回来过了。我回想着之前找姚瑞元问话的情形，他十分配合，回答天衣无缝，神色毫无破绽。他从未在群里发过言，安静的在这里生活着，好似与楼里的纷争没有任何瓜葛。我手里的证据不足以支撑我
申请搜查令，只能等他出门，偷偷进去他家搜查。但姚瑞元一直没出过门，今天是他第一次出门。电话响了，是大田。杨哥，我跟丢了，我气得头发昏，把骂人的话咽了下去。在哪儿跟丢的？告诉队里查监控。监控显示，姚瑞元进了一片城中村，再也没有出来过。那里头监控很少，他去那儿干什么？大田可怜巴巴地问我。杨哥，现在该怎么办？叫点人进去找啊！我去到309，同事带我去看姚瑞元的药箱，这都是抗抑郁的药物。同事从姚瑞元大学同学那里给我打来了电话，告诉了我姚瑞元在大学里的情况。姚瑞元其貌不扬，入学成绩很好，但父母去世后，他备受打击，成绩一落千丈，还得了抑郁症，要吃很多药才能勉强控制病情。大二的时候，他的病情有所好转，因为他认识了医学院的院花简单，美丽又积极向上的姑娘，把他世界里的阴云驱散了许多。简单毕业进了一家2甲医院，姚瑞元因为抑郁症找不到合适的工作，他便在那家医院附近早餐店打工。2020年10月 ，A 市疫情严重，B 市诸多医护人员驰援 A 市，简单也去了，却没能回来。他在治疗病人时被拽掉口罩，之后感染不治身亡。我似乎知道姚瑞元的作案动机是什么了。我给队里的同事打电话查一下，是2020年恶意传播病毒致人死亡的案子，死者叫简单，女性，查到了，被告叫万勇。当时被判了3年有期徒刑，在南郊服刑。不过他在狱里表现良好，获得了减刑。他具体什么时间出狱？今天。13，姚瑞元的自述：爱意未曾宣之于口，比勇气先到来的是他的死讯。甩掉跟踪我的警察，还是费了一番功夫的。我进了城中村，开着1个月前偷来的车，去往南郊监狱。我刻意接近了一个在南郊监狱工作的人，他告诉我，南郊监狱8点半准时开始给刑满释放的人办理出狱手续。我在8点半来到监狱门口，8点50，大门打开，万勇走了出来。勇哥，我来接你。万勇问我，你是谁的弟兄？金哥的。我早已调查好万勇的人际关系，给自己设计好了角色，轻而易举就让他上了车。他看到了车后座的白色玫瑰花，打趣道：这花不会是送我的吧？我淡笑不语。兄弟，有烟吗？我递给他一根烟，还有一袋热乎乎的包子。他有些动容。阿金现在事业发展的很好吧？唉，可惜了我这2年都是那个死女人。我说我没病，非不让我走，让我跟那些病得蔫了吧唧的人住一块。我感染都是因为他。他有一次来给我量体温，我就装作抽搐，拽掉他口罩，吐了他一脸口水。哈哈哈哈哈！最后我病好了，他死了。哈哈哈！我花重金请来最好的律师，才判了我3年，3年换他一条命，真的值。万勇看看前后的路，有点迷糊，但他没在意，继续说：说实在的，想要谁命，吐一口口水就行，用这玩意儿杀人，比刀子都好用。兄弟，你这路线不太对啊。他终于意识到不对劲儿了。我怎么浑身没劲儿呢？我扭头冲他微笑，包子好吃吧？你到底是谁？我也不知道如何回答这个问题。我叫姚瑞元，2016年以前是父母的儿子，2017年之后是暗恋简单的男生，2020年后是住在平安公寓309，手上有3条人命的歹徒，马上就有4条了。我踩了刹车，车子停在一处郊野水泥路上，路两边是倾斜的小坡，春季柔软的青草已经枯黄。我将浑身无力的他拖了下来，丢在坡上。我喃喃道：3年不够。万勇开始求饶，放了我吧，我有很多钱，我能给你很多钱。撞死我父母的人也是这么说的，不过他发了恶疾，死在了我动手之前。我拨通了120的电话，告诉他对方我和万勇的位置，让他派车来救人。万勇愣了一下，开始谢我，多谢好汉饶命，多谢多谢。我拿出一根2指粗的针管，他一下子瞪大眼睛，你要干什么？针头扎进他肚皮，里面的液体全都注入了进去。他开始痛苦地号叫，这是什么？是好东西。包子里加的料只能让他浑身无力，不影响他享受强腐蚀液体在体内奔腾的感觉，而我给他注射的剂量不会让他立刻死去，他会慢慢感受内脏被腐蚀的感觉，他会挺着一肚子烂肉臭水，痛苦挣扎至少1个星期。我躺在斜坡上，看着惨白的冬日。2022年12月9日，424发了425各异传播病毒的视频，被我压抑的记忆瞬间复苏。我难受到了极点，药物都无法压抑情绪，我痛苦的蜷缩在地上，大汗淋漓，必须得做些什么才能缓解。2022年12月10日凌晨，我反锁了425的门。下午，李梅红到处吐痰，我本想对她动手，但她挨骂后离开了公寓。晚9点半左右，526来找我，说要团结起来，把425一家子都赶走。他没戴口罩，说话间唾沫横飞，我对此很敏锐。你阳了？他连连摆手说没有，却难掩心虚。11点，我去到526门口，装作要和他商量如何把425赶走一事。他很得意，也很自负，敢把后背亮给陌生的邻居。2022年12月14日下午，我在楼梯间遇到了刘涛，他提了许多酒，他不认识我，但他平等地恨着楼里每一个人，还冲我脚边吐了一口痰。我在房间里
耐心等待时间，然后送他上了西天。但这次出了些意外，我在黑暗中踩上了酒瓶碎片，但我确定我没在现场留下血迹，但我还是暴露了。幸好一切还来得及，我拍拍身上的草沫，回到车上，启动车子。我扯掉口罩，提高车速，过往的一切和窗外的风景一起飞速倒退，直到退回3年之前。白色玫瑰还沾着晶莹的露水，在最后的时间里，我想再去见一见他，希望这次上天能赐给我勇气。